喂，祁连，出事儿了！怎么了？网上的新闻你看了吗？有个叫谢意的演员过红毯的时候妆容出问题了，妆是小圆画的。我看到主办方的人把小圆带走了，怎么办啊？我知道了。何时好啊？江小媛，就是给谢小姐上妆的化妆师。江小媛又是艾米找来的，我不管她是不是你们工作室的正式员工，她的行为产生的一切过错，都是由你们来承担。谢小姐，真的很抱歉。我发誓，我真的不会用有问题的散粉。我建议你们调取现场的监控看看。你找人来给我补的妆，你现场又不知道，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把名字放网上，让业内人封杀你？查明事实真相是主办方的工作，这事儿我没做，我就不会认。你做的，你终于肯来见我了。这是他的意思，还是你自己的主张？你知道范总的脾气，这种手段虽然下作，但是我也是被逼无奈。事情发展成这样，只能怪你不该带他来这里。你别怨我啊，当初不是我想自己走的，是范总逼我的。你知道，他根本不希望你培养出自己的人。你喜欢攀高枝是你的自由，你不用跟我解释，也不会得到我的原谅。走，你先去忙吧，我接个电话。小莲，你终于肯给我打电话了。有件事恐怕要麻烦你救个急。这么多年，你还没有为什么事情开口求过我呢。说吧。有个叫谢意的演员，我记得她就是谢氏集团谢总的女儿吧？能帮我跟谢总打个招呼吗？今天化妆这件事，她能高抬贵手，后面我会亲自登门给她一个交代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他是我的助理，有问题我来负责。蒋博，谢小姐的妆你都没沾手，这事你就不要来插一脚了。第一，江小媛是我的助理；第二，他的合约都是和我签的，作为他的雇佣人，为他承担责任，合情合理。不是你谁呀？你承担什么责任？我形象全毁了，你赔得起吗？谢小姐，你有什么条件都可以提。蒋博，你别说话。对今天造成的负面影响，我感到很抱歉。作为补偿，我可以给你一次红毯、杂志封面、商业代言、新戏角色，什么都可以。口气真不小。不是，你谁呀？星河杂志主编范晓晓，是我母亲。以上承诺，说到做到。我可没听说过范总有儿子，你说是就是。
小博，怎么了？妈，谢小姐正在追究我今天晚上的事故责任，说我赔不起她的形象损失。但我觉得不全是我的事情，他们现在和我在一起呢。妈，你觉得我应该怎么解决？行，你把他带过来。好。谢小姐，请吧。谢小姐，刚刚您父亲来信息说这件事情不要闹得太大，我们还是先去范总那儿吧。啊。突然忘了，还欠你一个答案。其实麒麟只猜对了一半。我当初招你，确实有别的想法，想把你留在身边，用来跟别人做交易。可惜心软了。实在舍不得你身上这身才华。我以后不会再做化妆师了。但是你一定要好好做下去。小袁，事情我都听说了，谢也为难你了。蒋博替我顶锅了，这事不是我做的，我也不想让蒋博替我浪费那么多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想调一下监控，但是他们不让。等我一下。小袁，进来吧。你怎么跟他说的？他就让你看了？我没跟你说过吗？这家剧院是齐氏集团出资建的。找到了。还有别的角度吗？稍等一下。有了。这里放大一下。好。
梅梅。辛苦了，没事。剩下的交给我，谢意那边你不用担心，不会再找你麻烦了。那我得跟蒋博说一声，省得他动用他家里人的关系。蒋博家里什么关系啊？他是范小小的儿子。你确定？嗯。我来处理吧，你先去收拾东西，我送你回去。行。艾米姐，我那箱子呢？蒋博的化妆箱让范总的人带走了。啊？哦，蒋博真不打算做化妆师了？恐怕是的吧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我只知道他今天带你来是来给你铺路的，谁知道发生这种事情。刚刚我们总公司来电话了，点名说不能聘请。真不知道你到底是得罪谁了，电话都打到总公司了。江小圆的数据都正常吗？你既然决定把所有的事情公诸于众，好，那就要想好了，承担所有的后果。走。你看，他的颈部确实有一块芯片，但是现在具体情况还不清楚。等片子结果出来了，你去问一下医生吧。好，谢谢。嗯。喂，检查结果怎么样？一切指标正常，大脑没有任何病变现象。从医学角度来说，他现在是一个完全健康的人。除了被植入了一块芯片，老陈，你劝我带他做一个脑部 CT， 是不是因为你们在霍博宇体内也找到一块？你们对外宣称结案，实际仍在调查霍博宇的死因，对吗？医生怎么说？芯片可以摘除吗？
已经和中枢系统长到一块儿了。医生说，这个芯片会影响干扰载体的中枢神经，造成情绪不稳或者耳鸣，也会导致身体免疫系统下降。贸然带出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芯片的事儿，我们也会帮忙想办法。多费点心，稳住他的情绪吧。好，我明白。对了，这件事我不想小远知道，你也别告诉他了。好，我明白。齐先生，正好你的片子也出来了，但是你的体内并没有什么芯片。为什么我跟小袁都参加过灯塔系统，偏偏只有他跟霍博于脑后被植入了芯片？猛犸游戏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？那么，在范晓晓与蒋博的母子关系被曝光之后，本频道记者也调查到了更多内幕。范晓晓女士控股的另一家公司猛犸游戏，在她的接手之后，出现了巨大的资金漏洞。旗下开发的诺亚方舟项目也始终没有对外公开进展。面对网友们的质疑，诺亚方舟相关负责人迟迟没有回应。小周，范总，去安排个新闻发布会。他们不是想看诺亚方舟吗？行，让他们看个够。可是范总，江小源那边的数据还有一阵就能回收，现在公开会不会太冒险？怎么了？又冒险了？真把自己当总经理了？我的话都不听了吗？诺亚方舟不过就是台游戏舱，谁能知道它就是灯塔系统？现在曝光率这么高，后续计划怎么进行？一定要压下来。记住，你只是替我管理公司。好。这个蒋博怎么回事儿？昨天刚参加完盛典，今天就退圈了，微博广场都炸了。怎么说退就退了？不过呢，这也是他的作风。当年参加全国美妆大赛的时候一举夺冠，不知道惊艳了多少人，然后就销声匿迹了，再然后就是在庄梦当讲师了。以他的水平，开个个人工作室都绰绰有余，不知道他咋想的，挺可惜的啊。哎，对了，小袁，今天早上有人把那个截屏发到网上了，把陷害你的那个人扒了个精光，你知道是谁吗？岳宁川手底下的人。岳宁川，你是不是跟他结过仇啊？谁知道呢？那个事都结束了，你怎么还不回洛杉啊？听好了，我不回去了，我要再重新创业，咱俩就看看谁的事业先起飞。你这不是给我笑的啊？你又没生病，不补也没事啊。还有，你们家祁连真的太夸张了，摔一跤还要留院观察。江小姐看起来精神不错，你来干什么？她能来干嘛呀？找你封口呗。她已经把那个助理辞退了，现在只要你在网上不发声，她就能把自己撇得干干净净。瑞瑞，你帮我看看祁连来了没有？去啊！
就开门见山的说了，我希望你能叫你男朋友收手。蒋博为了帮你，不惜连他守了那么多年的秘密都说了出去，你转头就把他给卖了，还逼得他退圈。你这话说反了吧？要没你昨天摆那一局，蒋博会被牵扯进来吗？我看现在是你需要别人为你挡枪，这信息是不是你透露给媒体的？我的前途都捏在范总手里，透露这种消息对我能有什么好处？你要是还有点良心，就赶紧叫你男朋友收手。我知道他想干什么，他会害死蒋博的。你走吧，我不想跟你聊这些。走啊！这么多年，范总一直都在逼他放弃化妆。但凡他有点冒尖的机会，都会被范总给掐回去。他们闹得最不可开交的时候，范总差点把他的手给打断，可他还是坚持了下来。他曾经和我说过，他想一点点摆脱范总的控制，可就是因为你，他不得不提前和范总摊牌，现在功亏一篑。你明明知道这么多年我为了保守这个秘密付出了多少，现在你居然为了江小媛让我前功尽弃，难道你忘了你的一切都是我给的了吗？这是你欠我的。你给我回来！你给我放开啊！你去哪儿？我他妈爱去哪儿去，你管得着吗？他说有了孩子就会留在我身边，可是领养了你以后，他还是走了。妈妈别哭，爸爸走了，我不会走的，我永远都陪着妈妈。好好哭啊！你能帮妈妈度过这一劫吗？他们每天都查我的账，我精疲力尽。你是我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，你要是不帮我，我过2天就被他们整死了。面对多日来的质疑，猛犸游戏工作室今日作出回应。据悉，猛犸游戏将于今天晚上公布诺亚方舟游戏体验舱，并对此前的质疑做出了正面回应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蒋博那事儿是你爆出去的吗？哎呀，祁连，我把他的隐私告诉你，是因为我信任你。你不能因为你要去对付那个范小小，就把这个事儿给捅出去了。你看看，网上那些人都是怎么说他的。这个人的背景，远比你想象的复杂的多。看看这个。
蒋博啊！蒋博是范小小和她第一任丈夫一起领养的孩子，他们之间没有血缘关系。在她10岁那年，有邻居报案称蒋博一直遭到严重的家庭暴力，但在后来警方上门查访的时候，发现他用一把水果刀捅死了自己的养父。警方发现他对暴力行为有严重的创伤后应激障碍，加上邻居的证词，最终判定他为正当防卫。之后，他在精神康复中心待了4年，才重新回归正常生活。但那时候范小小已经再婚，而且并没有把她的存在告诉给她第2任丈夫。再后来，范小小就对外隐瞒了蒋博。之后，他就开始了劣迹斑斑的少年时代，高中就被劝退，之后转去了私立学校，也没有读完。医生给他开具的病历里写过他有躁郁症。他脾气确实有点怪，但是我感觉他的精神状态还算挺稳定的吧。我知道你在担心什么。但是以我对蒋博的了解，他现在肯定不会像他小时候这样。而且，你要是把这些爆出去了，他的职业生涯就毁了。但你别忘了，蒋博也是范小小的帮凶。他从一开始接近你就不怀好意，难道你要我眼睁睁看着别人利用你，却什么都不能做吗？其实蒋博跟我解释过了，他没有利用我。喂，哎，兄弟，卢教授那边有诺亚的消息了。经理，久等了。卢教授，这位是……啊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白远山先生，曾经是明光实验室的投资人，也是诺亚最早的伯乐，他应该算是最了解灯塔系统的人了。你好。坐。时隔多年，没想到竟然还有人在关注着这件事情。你有什么想要了解的，尽管问吧。您知道诺亚在哪儿吗？我找了他很多年，始终没有他的任何消息。诺亚5年前就已经去世了。明光实验室倒闭以后，诺亚打算把灯塔的舱体器械、研究资料和实验数据一并运去美国，寻找新的资方。结果运输车在半路遭遇车祸，坠下了山崖，人车俱毁啊！那你们有找到他的遗体吗？警方搜救以后找回了他的遗体，做了 DNA 比对。我和其他的朋友一起安葬了他。现在这个猛犸游戏的诺亚方舟项目，其实是抄袭了从前明光实验室的灯塔系统。可惜呀，灯塔系统只留下一些残缺不齐的资料，想要告他们都举证困难。我记得那个叫范小小的人，其实曾经找到过诺亚，提出要收购明光实验室，但是被诺亚拒绝了。我不知道他是从什么渠道复制走了灯塔的核心代码。按理说，诺亚不会那么不小心的呀。诺亚他的中文名字是叫许敬阳吗？你连这个都知道啊？他是美籍华人，从小呢被白人夫妇收养。
但他的确有个中文名字，就叫许金阳。人造酒窝，你回来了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啊？怎么了？我去见了一个认识许金阳的人，知道了一些关于他的消息。那不是挺好的吗？干嘛哭啊？没想到我找了这么多年的人，却再也没有机会见到他了。他怎么了？他不在了。别哭。别哭了，别哭。所以是范小小窃取了许金阳的灯塔系统核心代码，然后自己悄悄地做研究吗？对。白先生说，诺亚方舟虽然只是一台游戏舱，但它的系统设置跟硬件技术和灯塔系统极为相似。唯一的区别在于，诺亚方舟没有提及记忆干预。那就很奇怪。范小小是怎么知道许金阳正在做这一项研究的？而且像卢教授这样的人都未必能清楚。许金阳前脚拒绝了范小小，后脚就出了事儿，真的死无对证。他用许金阳的心血作恶，之后还要用他大肆敛财。我一定要找到证据逼他停下来。那你想到办法了吗？我就怕我们逼得太紧，对你会有危险。这样吧，明天我去给范小小做专访，你跟我一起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蒋博也在那里。有话说就去，省得你放不下他。好。一会儿你负责范小小，我负责找蒋博。借机行事，虽然我采访当幌子，恐怕范小小也不会轻易给我们找人的机会。嗯，走吧。齐先生，工作的场合还带着女朋友，不合适吧？范总对我们的情况很了解呀。可是我没有请你。宋克，我是来见蒋老师的。我跟他有一点工作上的交接问题，需要当面说清楚。他不在。是吗？
那只能报警了。我已经2天没联系上他了。哦，对了，齐言，你的录音笔开着了吗？开着了。范总，请他下来一趟，应该不费事儿吧？你既然这么爱较劲，好，我也实话跟你说，他就在上面，下不来。齐先生，我下面说的话，也请你一并都记在你的报道里吧。蒋博有严重的躁郁症，我不希望他一直在屋里待着，也不愿意他完全融入社会，更不希望因为我的身份，让无关的人骚扰他。我还查到一件被你隐藏的旧事。蒋博10岁那年，捅死了自己的养父，曾一度被关进精神病院。那人也是位化妆师吧？我记得他还挺有能力的。可惜后来丑闻不断，酗酒、赌博、家暴，婚内出轨一样不少。你一定十分记恨这位丈夫吧？是不是不止一次想过？如果可以一刀捅死他，又不用坐牢，该有多好！10岁的孩子，又患有轻微的精神疾病，没有比他更好的人选了。妈妈，我回来啦！小博，妈妈不是故意，一会儿警察叔叔来，你千万不能说是我干的，听见没有？听见没有？听见没有？啊，听见了吗？听见了吗？啊！这也是你一直对外隐瞒蒋博是你儿子的原因吧？当然，这些都只是我的主观臆断，自然不作数。但是，一旦公之于众，悠悠众口可就堵不上了。范总，我们只是想看蒋博一眼，这样的要求不过分吧？你跟我绕了这么大一圈，不就是为了想见蒋博吗？行，小周，你现在就带江小姐去见蒋博。让他亲眼看看我有没有说谎。江小姐，请吧。如果时间重置，还敢一起吗？在旅程的开始，你会等着我吗？无边的黑夜，远处的灯塔，是你在为我指引吗？